白内障已经有年轻化的趋势，而且白内障过手会导致失明，所以正视问题，解决问题。区别于在于手术的方式啦，因为以前的手术方式呢是用比较大的伤口，大概3到5 mm 的伤口，所以它需要等到这个白内障比较成熟、比较硬的时候，它才比较好挤。那现在的手术方式已经进入到了超音波的微创，所以它就不能放到太成熟，因为如果太成熟，你超音波用的能量就相对要比较高，那很有可能在过度成熟的时候，你又要转换到以前那种大伤口的方式。所以现在建议病人就不要把它放到太成熟才开刀。其实最常见的大概就是青光眼，因为过熟的白内障会导致眼压升高。那另外一个当然就是白内障造成的失明了，因为如果你放到太成熟，它整个视力下降，反而会导致老人家在家里会产生一些比较高的风险。那像我曾经有遇到一个病人。他家属是用比较诙谐的方式跟我讲说，他本来妈妈从2楼到1楼都要走个差不多30秒，那他那天大概花个2秒就到了。我说是发生什么事？2秒就到，他就滑倒跌倒就直接从2楼滑到1楼。这样讲起来是好像很好笑，但其实是很恐怖的一件事情。基本上呢，还是借由手术的方式，因为以前有些病人说他可不可以借由点药水啊，或服用什么药物来预防，但实验结果都只能非常缓慢的延缓，而且大部分都是比较没有效果的。好，那唯一比较有效的方式还是以手术的方式。那所谓的微创超音波乳化手术呢，它的伤口只有2.2到2.5 mm， 因为它的伤口非常的微小，所以它就不需要再打麻醉针，它就需要点药水就可以了。它复原时间非常快，所以它就没有以前所谓的需要住院观察个1-2天的问题。那现在所谓的飞秒的老花白内障手术与超音波的晶体乳化术主要差别在于，就是说它可以透过飞秒雷射来制造伤口，那同时用一个3D 断层的扫描辅助来精准的定位囊袋的位置，还有白内障硬化的程度，甚至我们可以评估这个角膜的厚薄度。那即使影像还能同步我们这个手术的状况，所以它相对来说更安全，手术恢复就会更快，可以大大的降低感染的风险，提升我们术后的视力品质。那飞秒老花白内障手术呢，它其实是更适合使用在白内障特别成熟的病人，或者是角膜内皮细胞数目不足的病人，因为它可以降低白内障手术过程中使用能量的多寡，那就可以大大的降低这个能量对于角膜的伤害。最重要的重点就是，因为我们的手术是没有缝线的，我们伤口是不缝线的，所以你千万不能在头1周的时候碰到水，因为水会借由这个虹吸的效应被吸入眼球内。如果今天是干净的水，或许还好，但如果今天是比如说像汗水、雨水跟脏的水啊，那它就可能会造成你的眼内感染，造成眼内炎，那大概就是术后的恢复就会非常的慢了。其他的部分我倒觉得没有什么太大的禁忌。你一样可以正常的生活。那如果你真的怕说像上述我刚才提起，就是会有就脏的水碰到的话，像你的头发，你就可以先去理发店让人家洗头啊。那在家里的时候，你的脸部的部分呢，你可以用干净的湿毛巾拧干之后把它擦拭干净即可。那擦拭完之后就赶快点这个眼药水来保护我们的眼睛。因为现在已经进入了3C 的时代，使用眼睛的时间都变长，所以现在白内障有渐渐的年轻化的趋势。所以我们要怎么样说？提早来分辨我们说是不是有白内障的情况？那其实最简单就是说，当你发现说你原本戴的眼镜，怎么戴是不足，是不是怀疑度数又加深了？结果去眼镜行发现说，我眼镜怎么戴怎么配呢？都配不上去。那你很有可能就是已经有产生白内障的状况，你就要赶快来眼科，就是进行诊治的动作。再次提醒大家呢，就是说，如果你有任何怀疑自己有白内障的状况呢，那当然就赶快立刻来这个眼科找眼科医生来诊治这样子。那如果是一般的民众呢，我也会建议大概3个月到半年固定来眼科做一个眼科的检查。